迟到我喝不着啊！慢点，慢点，啥呀这是？慢点呀！爸呀，把这匾拿过来干啥呀？不是，我刚才回去我想了一想啊，你这屋墙上太肃静了，是吧？你把这个挂上。这是咱家的家风啊！啊，你记住啊，钱瑞芳。哎，以后你不管搬家到哪儿，必须把这个挂在屋里。哦，我记着了。哎，当初顺风和二美丽结婚的时候呀，那我可高兴了。你说今天吧，这孩子突然搬出来单过，我这心里头咋还空落落的呢？哎呀，行啊，孩子们高兴就行啊。妈。你说你整这两句整得我心里还挺不得劲儿的，是，我也没搬多远呢，那你跟我爸明天和小明一早搬过来不就完了吗？哎，咋的？你有意见呢？我没意见。你有意见没意见当啥呀？什么玩意儿？我跟你妈就搬过来呀？我们俩没地方住了，离开你们我们活不了啊！就是，咱明天中午搬吧。对呀，我咋地得收拾收拾东西吧。哎，你在这干啥呢？你该干啥干啥去，别在这跟这搅和。就是，赶紧回家吧，快回家吧，回家回家回家，快回家啊！老姑娘，还有你，明天早上来啊，我接你。你赶紧回家，你家晚上不吃饭呢？没说拽我来呢吗？我拽你来让你干点活。俺们都干，赶紧赶紧走走走走。哎呀，这是师傅，晚上都几点？是是，这个放心吧。啊，都走了啊。没人了啊啊！浪漫。爸，再见啊！谢谢爸。哎呀，还是爸最贴心，懂我。来吧，浪漫开始，抓紧时间，都走了。哎呀，快快快快快快快！好嘞，下手蛋，二驴子，二驴子踢手蛋，不踢我难受。来吧，宝贝儿，来吧，宝贝儿。哎呀，这今天这加班的呀，这怎么乱七八糟的呢？这是说的就是啊，你收拾这东西，把整个家都快搬来了。哎呀，这明天早上小敏丽搬过来，中午爸妈搬过来，晚上大姐大姐夫知道了肯定也得搬过来。哎，那个家不就空了吗？对呀。我给你出个主意，顺风。爸，你咋又来了呢？不是，我给你出主意来了啊！你说，你像明天咱们全家都搬过来了啊，那房子不就空了吗？可不得吗？咱把那房子租出去吧。还租啥租啊？爸，说心里话吧，我们两口子也离不开你们，干脆搬回去吧。都别猫着了，上来吧，上来吧，搬家搬家搬家。都没走啊，这是。你怎么这么说？搬家，搬回去。我的天，搬家了，搬家了。走了。哎呀，这哪是二人世界啊，这不小区一日游吗？来吧，宝贝儿。哎呀，家和万事兴。